现在拼那个 Roblox 建造速度世界冠军。那我有按钮哎、欸，开始喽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还没干嘛？还没干嘛？不行，我们右边那个重量会垮掉。那我就盖左边啊，没关系，我就盖左边就好了。哇，哎、欸，这艘船蛮好看的、欸，先把它存起来吧。是吗？蛮好看的吗？先把它存起来吧。我觉得以我那个设计课的角度来讲，这个船其实蛮好看的、啊。哦，好稳哦！这样不对，尾巴跑掉了。尾巴跑掉了，断掉。尾巴离我们远去了。我们船在晃，我们船在晃，重心不稳。我开到前面，我开到前面。船长靠你了，船长。至少要开到那一群垃圾后面。放心，我们的嘴巴还在。放心，我的头套还在。尾巴追上来了。我要开到尾巴后面。就是那个洋流的速度好像比较强。歪了。转个弯。后面超荡的啦，靠腰啊。我们的碎片已经大幅超越我们了，它并没有保护到我们。尾巴，小尾巴哎、欸！它帮我们开路了，我们的船意外的平衡了。嗯？有吗？有平衡吗？有啊，不会晃啊。哦，这啥小？这什么？完蛋了！完蛋了！尾巴通过了？没有啊，尾巴卡住了。哎呦！恢复了！我们剩两关就到终点了。可以。尾巴，我想你尾巴。干嘛救我呢？哈哈哈哈哈！他回来救我们了。我们的船爆掉之后，我们还可以上尾巴。这是我们第一次通关一个游戏。啊，尾巴真的断了。哇，尾巴没了。哎，我死掉了。哎，哦，难道我要自己通关吗？你应该过不了关，是吗？我觉得你过不了关。最后一关，过了吗？过了。哎呀！